咱从院校放送进来了。今年六月以来，中国大陆南部有多地连降大暴雨，洪灾严重。看广东佛山公交车被水淹，洪水不断地灌进车厢内，矗立在河边的大楼倒塌，四川人在没过小腿的泥石流中艰难地行走，广东河源的居民泡在水中吃饭。六月开始的洪灾，让我们就见证了生命和财产被吞噬的可怕，也印证了明帝朱元璋的国师刘伯温在金陵塔碑文中的预言：繁华市变汪洋，高楼阁变泥港。因强降雨和上游溪水暴涨影响，中共重庆市水文监测总站在6月22日上午11:50发布洪水红色预警，说綦江流域重庆段全线在未来8小时内将出现超历史洪水，这将是1940年来最大的洪水。官方称已疏散4万民众。视频显示，整栋房屋被洪水冲走，铁路被冲毁，铁索桥被冲垮，地下停车场被淹至没顶，轿车浸泡在水中，洪水已经灌入一楼居民家中。贵州省铜仁市沿河县因暴雨影响，境内出现不同程度的塌方，其中沿河至关州高速隧道因山体塌方导致道路中断。网传视频显示，沿河县的洪水将街道冲成河道，水流湍急的地方犹如瀑布。据中共水利部消息，截至6月22日，全国共有16个省区198条河流发生超警戒水位以上的洪水。中国南方洪灾已经造成江西、湖南、广西等22个省580万人次受灾，5200余间房屋倒塌，大水淹没桂林阳朔，灾情不断扩大。6月11号中午，重庆市开州区竹溪镇完全被洪水淹没，可怕的洪水涌来，居民被围困，眼看着百姓哭喊着被洪水冲走。6月13号，重庆市内街道成河，房屋毁损，车从路边翻入洪水里，很多车泡在水中，洪水眼看将要淹没桥。在重庆开州区，洪水没过车顶，有人站在车顶上发信息求救。6月17号3:20，四川甘孜藏族自治州丹巴县半扇门镇梅龙沟发生泥石流，阻断小金川河，形成堰塞湖，造成 G350 烂水湾路中断。该路段阿娘寨出现山体滑坡，水量一度达100万立方米。17号开始漫流，发电量2000瓦的梅龙发电站被冲毁，阿娘沟电站受到威胁，5000余户共计20000多居民被疏散，官方称有2人失踪。视频显示，泥石流共经过10个地方，摧毁道路22公里，停在院子里的轿车被洪水卷走，一个村庄只剩下15幢建筑，其余全部被洪水冲毁，场面惊心动魄。但是丹巴县宣传部门的工作人员在接受路媒采访时却说，被转移的百姓已经投亲靠友，梅龙和阿娘沟2个电站规模不大，不会对群众生活造成影响。中共官方一直强调这次的洪灾是强降雨导致，细心的百姓发现，大雨、暴雨仅是灾害的天灾因素，人祸也加重了灾情。路媒报道，截至6月8日17时，三峡水库水位降至145米，已腾空全部防洪库容，提前腾出了221.5亿立方米，相当于1550多个西湖的全部防洪库容。这么大规模的泄洪，加重了三峡周边地区的灾情。网友质疑南方的水灾如此严重，为何媒体都不提？在微博上几乎看不见这类新闻。城市被水淹没，道路塌方，农村山体滑坡，可是墙内媒体、微信、抖音新闻都是鼓吹地摊日正午间，一片岁月静好的洗脑，而现实生活中，农村的老百姓又有多少无家可归？有多少老人、孩子被水冲走不见踪影？中共官媒对如此严重的洪灾有意淡化，网友说，微博热搜前50名里只有一条南方汛情，还都是一笔带过，轻描淡写，
却有七条热搜是关于美国暴乱的。灾区民众痛批如此大面积的洪灾，生命财产损失惨重，然而政府却不作为，官媒也不报道，更不见政府救灾。其实共产党从来不把中国老百姓的生命放在眼里，自中共窃国以来，破坏道德，打击善良，迫害正信，毒害人民，历次运动迫害了一半以上的中国人，至少造成8000万人非正常死亡。古人云，善恶到头终有报，善恶报应的天理决定了作恶多端的中共必遭天谴，天灭中共实乃天意之必然。中国人每一个加入过他的党团队组织的人都被烙上了兽印，将来在兽被彻底解体淘汰时，没有抹去兽印的人要随之陪葬。那中国人如何自救呢？三退可以把你自己和邪恶隔离，三退是自救的手段，自愿声明三退，这就是在抹去邪恶的印记，就可以在神清算中共时不做中共的陪葬品，将生命掌握在自己手中，不再给这个寄生在中国人身上的西来邪灵中共续命，才能真正摆脱永远被中共奴役的命运。